书法类入选作品：陈逸佐《杨万里诗》，杨淑婉，台湾八景之妻；吴启麟，《楹联一则》；柯荣中，《对联》：青松雪地自能主，素鹤江天别有亲；邓君浩，《对联》：龙衔海珠，游鱼不顾；游振宇，《陆游》：八十三吟；陈逸人，《许浑诗》一首；杜琪东，李白《春夜宴桃李》元序；张嘉哲，《刘长卿诗》；卢玉琪，《苏东坡词》《定风波》；施长志，王安石《元日诗》；萧顺杰，唐僧护国仿云母山僧诗；郑礼勋，荀彧《唐铁米元璋论书语》；李宪雄，范仲淹《苏遮墓》；袁启陶，宋·欧阳修《采桑子》；沈提轩，苏轼诗；陈资蓓，破禅；吕宗成，节录沈复养生记消；张敏超，杜甫《隔夜诗》。